大家好，我叫汪兰，是一名即将步入大学的大一新生。我呢，要在碧溪学院呐，兴风作浪。不对，腥风血雨。好像也不对啊。反正呀，我就是要有一番作为。想想也是蛮激动的。你对大学生活有期待吗？道一，你都忘了吗？桃花树下你我约定，三生三世，情深不悔。你是妖，我为人，人妖殊途，除妖卫道，那是我的使命。怎么搞的呀？又是那个梦，三生三世，情深不悔。哎，开个学嘛，要不要这么紧张？今天学校社团招新，穿这个去，留个好印象。搞什么鬼啊！这么大个学校，连个太极社都没有。哼，不开心，回去了。哼，哎呦，快递。哦，好。可算找到你了。还是这么邋遢，交给我吧。小姐，我来啦。什么人呀，在学校骑车这么快，赶着去投胎呀！有没有汪兰的包裹啊？谢谢。不好，这个。这个，爷爷来帮我
同学，等等，我的快递！同学，等等，等等，同学，等等，我的快递！苗里，同学，你有病啊你！走路不看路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苗里，你没事吧？苗里，你没事吧？你快起来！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你这人脑袋是不是有病啊？对呀，你这人有病吧你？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没受伤吧？我刚才在后面喊你，你一直都没有听见。我追了你很久。追我？不是那个追，不是那个追，是用腿追。不用腿追，你用哪儿追啊？像这种人我见多了，你不就想引起苗里的注意吗？玩苦肉计你也该玩准点吧？穿成这样你演戏呢你？不是，刚才在校门口，这位学长拿错了快递。这个才是你的。那个，既然开了，就可以直接吃了。学长，我的那个快递可以还给我吗？你的快递？这个我就放这儿了。拿走！等一下，如果你受伤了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负责？你还敢调戏学长？用得着你负责吗？不是，学姐你冷静点，我说的是负责医药费。还有一个，还给你。谢谢。来。苗里，苗里，你真的没事吧？你要不要去趟医务室啊？你这一期换风格了。是啊，你看出来了？挺适合你的。真的？哎呀妈呀，我的脸！喂，你早发现了也不告诉我一声，讨厌！我是小桃儿小姐，我可想死你了。同学，你这是加入了动漫社？让我好好看看你。同学，你情绪不正常呀？看见和我住一起的人，太激动了。一看你就是第一次住寄宿学校吧？像我呀，一直住寄宿学校，早就习惯了。以后还有什么事，我罩着你。不过学习上和生活上的，我可帮不了你啊。那你辛苦啦。这有什么辛苦的？这些我都习惯了。哇塞，这都是你帮我收拾的呀？我就喜欢打扫卫生，别人要是不让我打扫了，我就自责。好吧，那你赢了。以后啊，我们寝室能不能拿到流动红旗，全靠你了。小桃妹子，看着你怎么越来越可爱了呢？有种好熟悉的感觉。因为我们俩有缘呗。这句话说得好。我汪兰有恩必报。既然你帮我打扫卫生，我请你吃饭。好，我先把剑放下。
我知道个好地方。啊，等一下，你的头发怎么搞得这么乱啊？好啦，哇，牛！谢谢光临。老板，来2杯啤酒。好的。啊，大中午就喝酒啊？哎呀，没关系，这不是庆祝我们俩成为好朋友吗？你主内，我主外，怎么样？好，可是我酒量很差的，人称1杯倒。我酒量也不好，没关系的，反正今天下午不上课，咱俩就喝点儿，反正有我在，我会保护你的。来2位的啤酒。谢谢。谢谢。来来来，为了我们即将开始的大学生活，干杯！干杯！耶！王兰，你的大学生活有什么计划吗？计划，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，争取期末不挂科。啊，那多没意思啊！除了好好学习，就不想谈场恋爱吗？恋爱啊，我还真没想过。为什么不想啊？你知道，你喜欢的人也恰巧喜欢你，那叫什么吗？情投意合呗。那叫想象力。哎呀，不要这么消极嘛，也许姻缘已到呢。姻缘啊，我这个人连朋友和亲人都很少，更别说什么姻缘了。啊，我给你看样东西吧。你看我的掌纹跟别人有什么不一样？不一样。我没有姻缘线，所以啊，我这辈子注定孤独。这不是吗？这里，天哪，我没看错吧？所以说嘛，以前只是姻缘未到。哎，你觉得今天那个苗男神如何？哦，你别跟我提他啊，一提他我就倒霉。你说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自恋又臭屁的人呢？就感觉天下所有的女人都得喜欢他一样。我跟你学学他啊。真是看够了你们这种肤浅小女生的套路，是不是很搞笑？在神的背后说神的坏话，不怕被神听到吗？对不起啊，苗先生，我给你擦擦。哎，你干什么啊？你的伤疤，干你什么事啊？我怎么遇到你都那么倒霉啊？你在看什么啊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他像我的一个朋友，我们赶紧撤吧。啊，酒还没有喝完，就剩刚才那个朋友一起喝吧。不喝了。啊，老板，那周结账。好嘞，谢谢。天哪！
人帮你叠过来。哦。那不是我们学校男神吗？什么？什么男神？一看就是这样，大白天搞成这样，保准钻小树林去了。就你喜欢钻小树林。小心，小心啊！可能是我想太多了。不对，我应该去找他问清楚。这怎么进去啊？苗里在219。哦，谢谢。同志们，开路了！哇，原来你还有这种嗜好啊！什么嗜好呀？不过，既然来都来了，就别出去了。啊？我在想，你来男生宿舍，应该就是想偷看我洗澡，对吧？没有没有，我刚才敲门了，没人。没你就进啊！出去！马上出去！出去！我就是有事儿想问你，你那个吊坠是哪儿来的？你说这个？和我一样的吊坠。这世界上一模一样的东西那么多，很奇怪吗？这是我朋友自己做的，只有2个。所以呢？你要不要出去？出去！出去！
背着一小片梦境和壮阔的心，擦肩而过几个背影，也路过几处风景，走啊走啊曾经，走啊走啊不停。你要在静谧森林，在喧嚣人群，收集着话语繁星，也细数叹息。谁的20岁不年轻，失意的荒唐的当你远行，空荡的行囊里藏下我姓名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向往，常向往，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远方，是远方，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流浪，在流浪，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弯弯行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向